OK， 你们不要怪我啊！我有个很重要的事情想跟大家说。哎，你们先进来，你们先进来，你们先进来先。我有个很重要的事情跟你们说啊！你们有谁能帮我把《在你身旁》这首歌的歌词放在这里面吗？评论，歌词哦，因为我想唱这首歌给你们听，但是我又记不了全部歌词，因为有些 part 是前辈唱的，还有坤哥唱的。你们物资给我吗？真的，真的，快复制给我！突然想唱这首歌，快点啊！想不想听？想听的话，快复制给我！快，真的，在你身旁，我的歌，周密哥哥的歌，坤哥的歌，快点！我怕你给我刷掉。在哪里？能发那么长的评论吗？在哪里？快点！谢谢。为什么没有？不到，是不是发不了那么长的评论啊？没有，如果我想我找的话，我能跳出去吗？跳出去的话，我那个不会关掉吗？这个不会关掉。哎，我刚刚跳出去了一下，能复制吗？发不了那么多字啊，那好吧，真的发不了。那这样子，哎，我有办法。这样会卡吗？这样会卡吗？这样不会卡吧？不会，不卡。这样卡吗？这样子，3、2、1。没卡，OK，我现在太聪明了，真的。这段不是我，这是坤哥的。Sorry。曾一起仰望着的天空，曾一起仰望着的天空，却发现此刻的不同。Oh my God！Sorry。那我唱，我今天唱我的 part 了。那我今天唱我的 part 了。别害怕乌云的迷雾。有时痛苦无助，勇气会为你照亮着幸福。就让我陪在你身旁，赶走所有迷惘。Good。不必再绝望，张开翅膀。就能看到希望，那些不开心全都会过去，拜托所有你，惺惺相遇，像最美风景，前行。哇，
很失败，歌词全忘掉了，对不起。因为有些 part 真的不是我唱的，我是没记那么清楚。Oh my god！所以，我们在你身旁，一定要加油，挺过这个疫情。